16个固定空槽，在堆放时，从最下面开始，每个角都会有固定绳索将集装箱和船体固定。既然已经固定住了，为什么还会掉进海里呢？主要有2方面的原因，一种是不可抗力因素，海上风暴，海上的天气难以预测，一旦起大风大浪，人们就很难控制船只的行动。2020年，日本海洋网联船务在不到1个月的时间内遭遇了2起集装箱掉落事件。据当地媒体报道， One a Pass 大型集装箱在从中国盐田前往长滩的途中遇到了强风和大浪，这场灾害损失了1816个集装箱，预计损失2亿美元。第二个原因就是人为失误，在装载和固定集装箱的时候，个别船舶可能会忽略货船的重量限制，导致集装箱堆垛倒塌，从而导致集装箱破碎和货物丢失。另外，大型船只可能出